Hello， 我是 Shiro Tuber 鲁洛。原神于28号开服后，很多洛洛们都开始玩啦。经历过二测与三测的洛洛，今天来分享一下关于手抽的攻略。手抽都有哪些角色可以开局呢？哪一种开局方向对你来说才是最适合的呢？不用担心，请接着看待会洛洛提供的三大方向吧。由于原神刷一次手抽大概20到30分钟，主要就是游戏开始后一路上什么都不要理，跳不过的再停下来处理完继续冲，直冲骑士团总部讲完话后领取信箱的抽卡素材进入手持抽环节，也由于很多地方不能跳过，同时也都要凭借手动，加上五星角也不是那么容易出，如果能在手抽的时候就有一只好用角色，后面也会省下一笔抽卡的成本。只是刷手抽并不容易，甚至还挺麻烦的。因此，这里洛洛也整理三个开局的方式，提供给新入坑的玩家参考哦。只要有抽到五星角色就可以开局。有些人刷到五星角色，但还是会问是否可以开局呢？基本上，游戏目前有很多副本都是大佬使用平民队伍就全部通关的。如果不是想要的角色也没关系，毕竟靠月卡或是副本等等存的星石也可以存到保底，就是时间上要花费比较久。认真干加氪月卡等等的话，大概14天12000星石没问题。虽然五星角色基本上都有一定突出的效能，但游戏主打元素反应，熟悉元素反应和角色的技能特性，也能够透过一些操作弥补回来一些差距的。如果你是抽到老婆才开局的玩家，洛洛这边建议一些比较泛用可以保留的女角，琴、柯琴、莫娜、七七这几只角色，只要抽中也可以开局了。也是蛮多玩家会选择开局的角色，又尤其柯琴是手抽玩家里面的人气王，不仅在潜力上是所有角色里面最强的，同时高伤害的输出和灵巧的操作也定位了他的强大，加上喜欢猫儿的更是不容错过，只要抽到必会获得周围一堆人羡煞的眼光。想要追稳开局来游玩的玩家，洛洛这边推荐最佳的手抽角色，只要抽到以下角色就可开局：迪卢克、温迪、雷泽。首先，迪卢克是大剑角色，又带火元素，在灵命下目前堪称版本最强，近战操作也比起使用弓箭、法术的远攻较方便。迪卢克招招可以破盾，战斗手感超赞，大招放下去全场你最帅，也是洛洛在二测的时候最喜欢的一只角色。雷泽则是雷系近战角色，元素物理混伤，与柯琴相比起来，雷泽在前期游玩时的容错率较大，适合让玩家快速发育，但后期在打高难副本的时候，比较害怕怪物数量多的情况，难度会偏高，所以很常大 boss。柯琴反而在深渊层数上表现亮眼，但前提是命之作要高，需要花时间培养投资。温迪是封测期间就被很多玩家推崇的角色，身为风最直观且原始的代言人，温迪拥有原神的巨怪能力，先使用风元素巨怪后，再用其他元素搭配打出高爆发伤害，几乎所有元素的队员都可以和他配合，相当万用百搭，也可以趁现在有温迪 up 时可以考虑投资抽。以上有提到的几个角色都适合手抽开局，手抽开到这几个角色都适合拿来当主 C， 那洛洛这边也推荐几个队伍使用搭配副 C，像是火系近战平民战神香菱，水系辅助芭芭拉，水系辅助行秋，前两个角色游戏内可以免费获取。香菱搭配锅巴元素战技 CD 快，可以打出不错的伤害。芭芭拉是个辅助奶，奶量优秀，一定要安排进平民队伍里面。而行秋也是一个很不错的辅助角，若是又有抽到重云这个 CP 的话，两者互相搭配更是能够搭配的行云流水。另外，芭芭拉和行秋也都具备回血的能力，能够帮助新手在打副本或是挑战一些不能回复的关卡时提高续战力。那其他没有提到的角色也不是说不好，只是相比游戏体验来说，上面这些手抽保留比较有价值，也别小看其他角色哦。像是安博就号称元神工具人，没有他，有些解谜要踩点的任务还不能通关，有些地方都需要靠他用元素战技的召唤怪踩点，或是用弓箭射天上的风史莱姆来帮助我们找到稀有宝箱哦。以上就是关于原神手抽心得攻略，抽到不错的角色，有爱就玩下去吧。后续洛洛也会在频道中举办相关的直播抽奖活动，同时也可以从影片描述中找到洛洛的 Discord 群组连结加入，一起到原神的频道来讨论攻略。在这里已经有很多二测三测的玩家，欢迎有兴趣一起讨论原神的玩家一起来加入哦。最后，喜欢洛洛的影片可以点击一下喜欢，给洛洛一个鼓励。觉得内容适合也欢迎分享给你所有的朋友哦。还没订阅的话，现在赶快按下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每周一到晚上9点半更新影片。我是 Shiro Tuber 鲁洛洛，我们下次见喽。